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讲过来，我是讲即马哦，手中即只是迄个 M03。M03要创啥物呢？这舞到即马根本无人舞啊！最近啊，伫论坛头顶看着讲啊，迄个人鱼 M2 啊，无失控保护装置。啥物是失控保护装置？就是伊若脑孔无收到信号的时阵，遥控器若信号无去，遥控器切话，伊还佫伫说家己伫飞去。咱来看咱即台的安尼袂嘿。我即摆用手抓的，安尼较危险。好，遥控器要安怎互恁看讲？我们推远一点好了。好，那我一共现在要设定吼，要设定啥？要设定逻辑啊，拢甲放做副的，副较济就好啊。互伊缀咧吼，看卖迄落。耳柔距中设到-30，这样子它风一直往下压，安尼话你讲较袂危险吼。好，我看卖要安怎扛吼，大家看，用看遥控器甲迄落飞机。好，我即摆手摕咧吼，好着鬼，还袂插电啦。好，对面好啊。好，我即摆吼杀落。我遥控器之后大概1秒钟吧，它就自己停掉了，有无？好，再来一遍。好，再来哦。后者打开，好，关控，关了无？这失控保护装置一盖就点起来了，不会一直转，有的飞机会一直转，这一台不会哈。再来看一次，后的油门收了，打开空气，好，对频对到了。无对着吗？有对着，好，安尼煞无是因为我拢甲调做副逻辑，我拢为头顶吹，安尼较袂，我安尼较袂我掠袂掉，因为伊尾个较低。来看，关控。2秒钟马上就停机，所以不用怕失控会去打到人，这个是很重要的设计哈。以往一些旧的机子都没有这样子的设计，没有这样子的设计就会像我跟你讲这个天棚天棚叫这只擦伤人讲破，但是说实在的要这个 no 控的几率不大。但是还是给大家放心一下，直升机的桨那个速度太快，不像4轴的。4轴的话，桨速度不快。现在呢，把那个逻辑调回来。我讲习惯的逻辑是40、45。好，给 M03用的50、58、68。好，刚刚做的这个实验呢，跟大家讲 ，M03是一个有失控保护的，它只要 no 控了2秒钟了，它收不到信号，马上就断讯。不是马上断讯了，它断讯之后呢，2秒钟马上就把动力失效。
安尼能够确保你在飞机子的时候，如果附近，当然我们都是找没有人的地方啊，但是为了避免它飞到有人的地方去伤到人，这样子的设计就很安全。嘿，好，今日讲到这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